911集，试完后的分析二。是不是穷人版里藏着一些跟富人版有关的内容？何安不由得产生了这样的想法。虽然穷人版的介绍已经足够劝退，但何安还是存在着一些侥幸心理。万一有什么特别的内容呢？他考虑片刻，还是点开穷人版，开始游戏。和富人版一样，穷人版的开头也是从一段内心独白开始的。我很感谢我的父亲，若不是他，我可能会就读波尔金小学，那是全国最差的公立小学之一，毕业生中的一半会被升入被称为污水池的中学，在那里有 40% 以上的学生不能毕业，所以也被称为辍学工厂。这样的辍学工厂在全国有2000所，他们会源源不断地向社会输送游手好闲的年轻人。在我们这个州，有 68% 的罪犯都是高中辍学生，州政府对于监狱和学生的资金投入呈现出一种滑稽的本末倒置，每4年花在一个囚犯身上的钱足够一个孩子在私立学校从幼儿园读完 K12， 还能余下20000刀来读大学。全国最大的城市有7万人无家可归，每天在大街上，在地铁站，都会碰到数不胜数的乞丐、残疾人、精神病、酒鬼、前科犯，他们有 36% 是孩子，剩下的 64% 大部分是单身母亲以及没有孩子的单身男性。在这个国家，你首先要有一笔钱，才能用廉价的方式把你的生活不断循环下去。如果你沦落到了需要拿救济的地步，那么拿到救济不能找工作，没有工作不能租房子，没有房子你就什么都做不了。一旦沦为无家可归者，就意味着社会性死亡。即使你身体健康，手脚健全，也不可能回到以前的生活，只能一辈子流浪街头。我对于这些数字很敏感，我不知道这是一种天赋，还是一种生存本能。也许穷人的人生，就是一连串的数字。很多穷人会抱怨他们的父母，但无论如何，我很感谢我的父亲。他没有让我成为这些人中的一员。我的父亲一直告诉我，我要向那些优秀的人学习，要改变穷人思维，要努力奋斗，不要随波逐流。奋斗会改变自己的人生，我对此深信不疑。与富人版的开头不同，穷人版的开头啊，并不是一个具体的事件，而是很多个支离破碎的场景，用抽象的方式描绘出主角旁白中的那些画面，紧接着是主角幼年时的回忆。我出生后不久，我的母亲不得不辞职做了全职太太，因为只有她能照顾我。直到我上了幼儿园之后，这种现状也没有改变，所以幼儿园会在下午1点钟放学，让孩子一个人在家会触犯保护儿童法律。所以如果我母亲的税后工资不能为了满足保护儿童法律而去找幼儿园或者补习班的话，不如不要去工作，反而会更省钱。我的父亲每天要工作10几个小时，我很少能够见到他，但他的付出是有意义的。他带我离开了波尔金小学，来到了一个更好一些的学区。我们住在廉租房，这是一种幸运，因为只有处于 20% 至 25% 收入区间才可以入住。你必须要比 75% 的人贫穷，同时还要比最低的 20% 有钱，这是个非常苛刻的数字。兴趣爱好啊，不，那是我承担不起的数字。伴随着主角的旁白，一幕幕镜头在画面上闪过。在廉租房中，主角的母亲一个人照料着婴儿，忙得焦头烂额，整个房间中乱成一团。主角的公立学校
也和富人版的私立学校有天壤之别。不过更让人感到诧异的是，课后的娱乐活动，在富人版中，玩家的娱乐活动是骑马、射箭、学习音乐和绘画，而在穷人版中，玩家的娱乐活动是在院子里跑跑跳跳、骑自行车或者踢足球、打棒球。虽然这些小游戏也做得很精细，但是跟富人版一比就变得索然无味。何安想让主角学习一些业余爱好，而不是每天在院子里疯跑，然而很快就发现自己手头的资金捉襟见肘。请老师上门教大提琴，价格是75刀每小时，父母带孩子上游泳课，20刀每30分钟，如果是专业一点的课程是200刀每小时，体操课30分钟，5到10个小孩一起上，开场老师带领热身2分钟，其余时间呢都是父母陪孩子玩道具器械，每节课20刀。甚至这些质量低劣、价格也不算便宜的课程都需要提前2个月以上预定。对于何安来说，穷人版和富人版相比最突出的感觉就是枯燥。因为没钱，所以能选择的选项就那么几种，不管是在院子里乱跑还是骑自行车，都能明显的意识到自己是在荒废时间。同样的，穷人版的角色也都非常脸谱化，肥胖问题严重，同样完全符合刻板印象。童年时代之后就是青年时代，主角凭借努力学习进入高中，贷款上大学。到了高中啊，活动变多了，可以参加合唱团和乐团，可以参加辩论会。虽然穷人主角和富人主角差不多努力，但能够获得的资源却有很大的差距。能否考上大学会决定之后工作阶段的游戏内容，如果没有掌握专业技能，就只能去做餐馆服务生、清洁人员、老年看护或者超市理货员等职业，甚至一周上7天班打2份工也依旧会破产。同事在打扫的时候意外扭伤，不敢叫救护车，甚至不敢回家休息，只能一只脚跪着继续打扫，因为不能失去一天的薪水，小组长只叫他冷静下来，靠工作撑过去。想要获得低端服务业的工作，就只能在大城市找工作，但大城市的租金已经被富人拉高到了几乎无法承受的水平，付不起月租更便宜的公寓押金，就只能去住高价日结的胶囊旅馆。越住越穷，一旦生病或者进入旺季租金上涨，就有破产甚至睡大街的风险。第912集，试玩后的分析3。如果通过自己的努力学习找到了工作，每个月有4000刀左右的收入，那么情况会稍微好一些，但是各种支出啊还是会压得喘不过气来。每月固定支出啊就占到了所有收入的80%，税和保险25%，房租29%，小孩教育26%，车5%，水电气5%，衣食行10%，还不包括医疗，基本上每个月很难剩下400刀。随便发生一点什么意外，依旧是破产，无家可归。如果能够做对全部的选择，拿到一份相对高薪的工作，那么生活相对会宽裕一些。但各种相关的开支啊，也在直线增长，一些原本不必支出的费用变成了必须支出的选项。而这些啊，也是让何安感觉最离谱的一点。明明可以攒下很多钱，但很多开支还是会被游戏给强制扣除了。比如为了体面上班，购买西装和包花了2000刀，在孩子过生日的时候带他去海上乐园玩了3天，社交费用包括居住的社区、孩子的课外学习等也是一大笔钱。为了节省开支，习惯了用信用卡分期付款，以至于每期还信用卡的数字都很高，完全不知道这些钱具体花去了哪儿。而这些选择看起来都有一定的必然性，比如买西装和包，主角原本不想购买，但公司的所有同事都在用，如果没有的话就与同事格格不入，很难融入他们的圈子，所以
主角最终还是咬牙购买了这些东西。到了这里，何安似乎有点明白了主角最开始说的那句话是什么意思。穷人的人生啊，就是一连串的数字，而这个数字就是各种各样的开销。然而最终啊，这个数字还是轰然崩塌。随着主角的消费水平越来越高，突如其来的失业摧毁了这一切，整个链条迅速崩塌，失去收入，还不上信用卡，银行来收走房子，卡债还不上，利息不断积累，于是主角的生存环境又回到了他父亲时的样子。在一幕幕场景中啊，主角的声音再度响起。我的父亲一直告诉我，我要向那些优秀的人学习，要改变穷人思维，要努力奋斗，不要随波逐流。奋斗会改变自己的人生。我努力过，但一切似乎又回到了原状，什么都没有改变。我的奋斗是没有意义的吗？我觉得不是。至少我没有沦为那些无家可归者中的一员。我时常在想，如果我没有丢掉工作，如果我多一些存款，如果我能少一些开销，如果我能再多做对一些选择，是不是就可以改变自己的命运？最后的一幕场景是主角在结束一天的工作后，在深夜回到家，轻手轻脚地来到孩子的房间，在一片漆黑中，他借着月光看着熟睡的孩子，为他盖好毛毯。就在这时，孩子醒了，柔嫩的小手揉着眼睛问道，爸爸，你为什么每天都这么晚回来，从来没时间陪我？他沉默了一会儿，摸了摸孩子的额头，因为妈妈没有工作，爸爸要努力赚钱呢。那爸爸什么时候能陪我呢？等爸爸赚到足够多的钱吧。孩子的眼睛闪亮着，爸爸，等我长大了，赚到足够多的钱，你就可以每天陪我了，是吗？那爸爸，我怎么才能赚到足够多的钱呢？主角沉默了很久，然后说道，钱不会从天而降，只有不满于现状，人生才有变好的可能。要向那些优秀的人学习，要改变穷人思维，要努力奋斗，不要随波逐流，努力奋斗才能改变自己的人生。孩子的大眼睛在月光下闪亮亮的，重重的点了点头。游戏结束，画面上出现了制作人员的名单。这一次的结束画面是一个年轻人正在埋头苦读，与此同时，跟主角声音有差异的另一个更年轻的旁白响起，我父亲一直告诉我，我要向那些优秀的人学习，要改变穷人思维，要努力奋斗，不要随波逐流，奋斗会改变自己的人生，我对此深信不疑。用了五个多小时，一口气打通关了奋斗的何安陷入了迷茫，这个游戏是不是哪里出了问题？这未免也太治愈太丧了吧，还是说我运气太差，认认真真地选了每一个选项，都恰好打出了最垃圾的结局。何安下意识地反思了一下自己，可能是我打开的方式不对。毕竟像这种互动电影类游戏都是会有很多的支线选项，奋斗这款游戏也是如此。何安看了一下游戏中的剧情线，就像是一张密集的大网，有很多个分支，按照常理推断，每个版本都应该有至少三四个结局才对得起这个游戏的体量，更何况啊，穷人版富人版一起买，应该会有隐藏结局和彩蛋呢。于是何安决定等吃完饭以后再把剩下的这些支线全部都给跑一遍，应该就能打出好的结局了。这种感觉啊，就像是有一桌子菜，有好吃的有难吃的，如果最后一口吃到了难吃的菜，那就得赶紧再吃一口好吃的压一压，否则这种难吃的味道就会一直挥之不去。不得不说，裴总这个功力还是挺深厚，不
不管方向对不对，底子是在的。本来以为现实主义题材玩起来会枯燥乏味，但玩下来的感觉并不是这样。虽然打出来了两个坏结局，但这些内容还是挺让人震撼的。等把所有结局都打出来之后，就能够根据这些结局分析裴总在这游戏里夹带的私货到底是什么了。何安发现了自己已经很少因为一款国产单机游戏产生这种兴奋、期待和激动的情绪了，他迫不及待地等着吃饭，饭后继续去玩游戏的其他结局。9月4号周日中午，何安坐在电脑前点了一支烟，默默地思考人生。昨天晚上和今天上午，他都在干奋斗这款游戏的各种支线，给富人版主角在幼年时选择不同的兴趣爱好，成年后选择不同的姑娘结婚，选择不同的职业。第913集，让乔老师无路可走。给穷人版的主角在幼年时选择不同的课程，成年后尝试着精打细算，努力省钱，找更好的工作。然而不管他如何努力，打通了多少分支剧情，最后的两个结局还是没有任何变化。不管富人做了什么，最后都会在签售会上被杀。不管穷人做了什么，最后都会陷入贫穷的循环。当然，这两个版本还是存在着一些细微的不同。不管富人有没有做对选择，其实都不影响游戏进程，因为每一次失败，资金都会快速补足。而选择不同的职业，也只不过是从一种成功换到了另一种成功。至于穷人，选择的正确与否还是有影响的。如果一直选错，那么一个多小时就会迎来结局；如果一直选对的话，就能坚持到三个小时，过一把中产阶级的瘾之后才迎来结局。至于所谓的隐藏结局，更是完全找不到。没有隐藏结局了就罢了，甚至穷人版和富人版之间呢，都不存在任何的联系。何安本来下意识地认为，杀死富人主角的多半是梦想破灭的穷人主角或者穷人儿子，但是他努力了半天，却没有寻找到二者之间的任何联系。穷人主角、穷人儿子和富人主角之间完全不存在任何的联系，也就是说，买不买穷人版对富人版的游戏内容基本没什么影响，这就很离谱了。这意思似乎是在说，你们最好两个都不要买，如果非要买，那就买富人版，这就很不合理了。何安又不由得把自己的游戏设计理论往这款游戏上面套。他目前给马总讲过四个要点，针对游戏内容选择营销方式，选择市场占有率高的游戏类型，在游戏中恰当的夹带私货，分析满足市场需求。从目前来看呢，奋斗这款游戏真是一条都不沾呢，全错了。何安之前觉得这四条错一条游戏就不完满，错两条销量堪忧，错三条绝对扑该爆死，四条全错的游戏闻所未闻。至少选择游戏类型和选择恰当的营销方式，这都是送分题吧，这都答不对，是不是有点太离谱了？至于后两点，奋斗的做法似乎也有很大问题。何安讲过，夹带私货一定要考虑受众的接受程度和承受能力，而奋斗所夹带的私货是什么？挑动仇恨还是奋斗无用论？确实，这款游戏作为现实主义题材做的确实啊够真实了，包括穷人和富人的生活细节，基本上都跟米国的一些数据完全吻合。但是这结局未免也太恶心人了吧？更重要的是，鼓吹奋斗无用论这件事情，在任何语境下都是不对的。这种私货把血淋淋的现实剖开，似乎并不会有太多的指导意义，而只会引起人的不适。俗话说的贵在真实就是这个意思，现实生活已经够惨了，我也知道现实生活很惨，然后啊，你还非要拿着大喇叭在我面前讲一下，那不是恶心人吗？所以何安的第一感觉觉得这不是恰当的私货，因为这种私货没有指导意义，并且不能很好的让人接受，反而很容易引起反感。
至于分析满足市场需求就更不搭边了。显然目前的主流市场还是把游戏当成娱乐休闲活动，你搞得这么沉重，明显不符合大多数玩家的需求。至于最高层次的创造需求，何安之前觉得裴总就是一位创造需求的大师，但是对奋斗而言，创造这种程度的需求，这难度爆表了。更何况这卷子一共四道题，你前边三道题都答错了，最后一道题还能答对？你这要是能答对，我当场就把这张卷子裱起来。何安本来想立个 flag， 但是转念一想，不能这么干，不能低估裴总。我都能想到的问题，那裴总能想不到吗？绝对想到了。而且何安在潜意识里觉得这游戏其实并没有那么让自己反感，如果深挖一下自己对这游戏的深层感觉，其实还是有一些特殊的情感在里面。何安想了想，还是决定暂时忘掉自己几十年积累的理论，重新以一个普通人的视角审视一下这款游戏，分析一下它的深层含义，也许自己的理论已经过时了呢。与此同时，裴谦也正在家里用笔记本电脑查看第一批玩家对于奋斗的评价。奋斗的游戏流程不算长，昨天买游戏啊，今天妥妥的就能打通，甚至稍微爆肝一下的话都能通关全支线了。裴谦很清楚这批玩家的反馈和口碑将会直接决定着奋斗这款游戏能否亏钱成功，最好的结果当然是玩家们把这款游戏啊骂得狗血淋头，一批玩家退款，更多的玩家拒绝购买，甚至拒绝关注。当然裴谦自己也觉得这种想法似乎太乐观了，差一点的结果就是少数玩家把奋斗吹爆，而大多数玩家不买，这种结果对裴谦来说也非常的能够接受，而且是他觉得最有可能的结果。裴谦开始查看玩家们的评论。这游戏虚假宣传呢，本来以为是大型动作类游戏，结果进来之后才发现被骗了。然而宣传语竟然完全没错，只能说营销鬼才，这充其量算是故意误导吧。虽然确实很不爽，腾达什么时候也开始耍这种小聪明了？是怕真实宣传大家不买账吗？但是我觉得就宣传这是互动电影类游戏也没什么呀，我们还是会买来玩的。这次谁也别拦我，必须给一星差评。游戏发售我第一时间就买了，然后一直干到今天上午，就想着打出一个完美结局，结果呢反复被恶心了好几次，两个结局我都看了三四遍。我感觉自己的心灵遭受了严重创伤，穷人版给我玩治愈了，我就琢磨着玩富人版，结果前面都挺好，万万没想到最后给我来了一首金箔果祥。楼上的你不错了，我是先玩富人版，结果被喂了一口翔，然后就在想穷人版会不会不一样，结果这次从头惨到尾，我整个人都不好了。合着仙文哪个都一样都会恶心自己呗？这叫游戏吗？要做这个题材干嘛不去拍个纪录片或者文艺片啊？第914集，乔老师的迷茫。游戏这种载体显然比纪录片或艺术片表现形式更自由啊，你想想里面的人物形象，再想想两个版本分别定价，还有很多互动体验，这些都是电影给不了的。反正不管怎么说，我吹爆这游戏，尤其是这两个结尾，富人版里那声骗子，还有穷人版里那段首尾呼应的独白，太棒了。 OK，那两段确实给人的感觉还可以，但是纵观整个游戏，不觉得瘸腿吗？这好像完全就是为了复现现实而做的游戏啊，游戏的乐趣呢？而且夹带私货太严重了。哎呀，这是在鼓吹宿命论，还是阶级论，还是奋斗无用论呢？确实，我觉得这游戏在西方可能会卖得比较好，毕竟他们就喜欢这种无病呻吟。国内的大部分玩家还是认可奋斗，认可天道酬勤，自强不息的。这游戏的主题思想
跟国内大部分人的思想其实是有抵触的，会引起本能的不适。哈，这个时候我觉得应该呼唤一下乔老师。确实，可能有一些没注意到的点吧。如果乔老师能详细的解读一下，可能会更全面一些。裴谦浏览了大量的玩家评论，感觉目前的情况还算乐观，但比自己估计的要差一些。大量玩家都被游戏所反映出的残酷现实给刺激到了，这一点符合裴谦的预期。但问题在于腾达长久以来积累的口碑顶住了这种舆论崩盘的趋势，如果是一个其他厂商，估计目前骂的人会占据绝对优势。但腾达游戏的铁杆粉丝太多了，人人都是脑补怪，这些人玩腾达游戏的时候会自然地戴上光环，很多本来很普通的优点在这些玩家眼中也变成了特别的优点。而这些铁杆粉丝都是第一批就入手游戏的，就比较热衷于参与讨论，声音比较大，所以目前网上的两种声音呢，还处于势均力敌的状态。除此之外还有一个重要原因，就是游戏本身的品质确实不错。腾达游戏团队毕竟是有丰富的开发经验了，即使是做这种现实题材也很能出彩，尤其是两个版本的结局都还是挺唬人的。裴谦考虑了一下，这可能也是题材的原因，因为现实主义题材嘛，现实中随处可以取材，米国富人是怎么生活的，穷人是怎么生活的，随便查一下资料就能获得大量的细节，做到游戏里就会显得特别丰富。总之目前网络上的两种声音争论不休，被这游戏刺痛恶心到的玩家明显不少，但也有很多腾达的铁杆粉丝在强行脑补，虽然人少但声音大，两边谁都说服不了谁。裴谦很清楚这个时候是转折点，一定不能掉以轻心，之前的不少游戏都成功地做到了这一步，但是随着乔老师的视频解读一出来，形势就瞬间逆转，之前的争论反而提高了热度，所以裴谦呢，坚决不能允许这种事情发生。你们能从奋斗中看出人生哲理，这我管不着，毕竟奋斗就只是一面镜子，完全按照现实生活来照做的，玩家们分析现实生活总能分析出一些内容，但是你们分析归分析，千万别吹，千万别买呀。之前裴谦已经借着经济旅社的机会想了个办法把乔老师给封印了起来。裴谦当时说如果想找到经济旅社那期视频真正欠缺的东西，就要放弃封神之作这个系列视频，不要用它来解读奋斗。看乔梁的态度似乎是接受了，当然作为一个稳妥的人，裴谦也不会对任何可能性放松警惕。万一乔老师看到网上的争论，义愤填膺，忍无可忍，毅然决然放弃寻找之前那期视频欠缺的东西，突破封印，再度出一期封神之作解释奋斗呢，那不是坑爹了吗？裴谦绝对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所以裴谦早就已经想好了，他要先发制人，走乔老师的路，让乔老师无路可走。与此同时乔梁也在摸鱼网咖中打通了奋斗，虽然目前呢还在跟飞黄工作室一起忙着做揭露住家集团甲醛房的视频，但裴总的新游戏出了还是要抽出时间来玩的，量不耽误嘛。对于这款游戏乔梁已经等了小半年了，封神之作的视频呢也憋了小半年没有更新了，倒不是他不想做其他公司的游戏视频，这世界上有那么多好游戏呢，国内的单机游戏不行，还有国外的单机游戏，想要做视频呢总能找出素材的。但是乔梁就是感觉其他游戏公司的 3A 大作虽然也好，但总是感觉没那味儿。至于这味儿是什么味儿还真说不清楚，因为国外这些公司值得上封神之作的游戏吧就两种，第一种发售前备受关注，发售时好评如潮，发售后成为经典，经久不衰；第二种发售前备受关注，发售时好评如潮，发售后热度逐渐淡去；而更差的游戏则是发售前吹得天花乱坠，
发售后大失所望，这种就更没资格进封神之作了。总之啊，国外的那些成功的 3A 大作基本上都是从宣传到发售都备受关注且顺理成章的获得成功的。缺少了什么呢？乔梁觉得是缺少了一点反转和期待感。一款游戏啊，从宣传开始就备受关注，大家都知道它是好游戏，大部分人都能分析出来它到底好在哪儿。这时候再去做视频解读，就总感觉没什么意思，没有新意，不够特别。反观裴总的游戏，全都是刚发售时备受争议，然而挖掘出深意进行解读之后，却能够让整个舆论瞬间反转，所有缺点全都变成优点。这种反转和期待感才是让乔梁最在意的元素。他中间呢，也试图做过国外成功游戏，但总感觉没那个味道，没有独属于裴总的那种精彩。所以啊，把封神之作当成最珍贵品牌的乔梁，不想用一些看起来还不错的视频去凑数，这跟游戏品质关系不大，跟视频的解读方式关系很大。不是说好游戏就一定能做出一期好视频的，所以啊，这事儿就一直搁置了下来。然而看到《奋斗》这款游戏，看到网上这种激烈的争论，乔梁突然再度迸发出了创作的热情。第915集，何安的解读一。用《封神之作》这个系列视频解读，把所有缺点都反转成优点，这才是自己的使命。如果说现在腾达游戏的核心玩家都是脑补怪，看待腾达游戏时都会自带光环，那么乔梁啊，显然就是脑补怪中的最强者。他玩过了《奋斗》这款游戏之后，也有很多的内容想说，但是又陷入了犹豫。这种犹豫啊，主要来自于三个方面。首先，《奋斗》这款游戏可分析的内容太杂了，不像《回头是岸》那样明确。乔梁随便想了想，就至少想出来十个可以分析的点，比如财富、贫富差距、奋斗的鸡汤、教育的重要性、阶级之间的剥削和仇恨、富人的何不食肉糜。但是这些问题啊，似乎太松散了。奋斗这款游戏给乔梁的感觉就像是一面镜子，展现出了现实的残酷，但却并没有某种很明确的表达，似乎找不到主题和重点。当然，仅仅是镜子似乎也没什么问题，作为一款现实题材游戏，尖锐的揭露现实本身也是一种意义。但对于乔梁来说，这视频怎么做呢？把所有要点全都讲解一遍吗？那与其说是分析游戏，还不如说是分析现实，缺少一个很好的主题和切入点，这视频啊，做起来的难度很大。其次，裴总说了，如果要找到经济旅社那一期视频所缺少的东西，就要放弃封神之作，放弃解释奋斗。如果自己不听，那很可能会永远失去找到经济旅社那一期视频问题的机会。最后，他现在还在跟飞黄工作室一起忙着制作揭露祝家集团甲醛房的视频。如果仅仅是试玩游戏的话，可以抽出来时间，但同时做两个视频，这等于是在一心二用了，两边都无法百分百的投入精力。所以乔梁陷入了纠结。以往裴总的游戏出来，他都会快速积累大量的素材，一期视频很快就干出来了。但是这次却有种很憋屈的感觉，总感觉自己的准备不足。乔梁打算刷一下网上的评论，说不定啊能获得一些素材和启发。不管是对奋斗的批评还是赞赏，都能让他更好地理解这款游戏的含义。毕竟每个人的经历不同，玩奋斗是看到的内容也不同。然而翻了一些褒贬参半的玩家评价之后，乔梁突然发现了一件让他大惊失色的事情。腾达游戏的官方微博发了一条关于奋斗的长微博。奋斗是一款现实主义题材的游戏，它就像是一面镜子，折射出现实的人生百态。游戏本身并无明确的主题，
设计者的目的是让每一位玩家都能从游戏中看到不同的内容。欢迎大家踊跃解读游戏中所蕴含的含义，例如教育的意义、阶级固化、剥削与贫穷的本质。官方将持续关注，优秀的解答内容将被选中，并获得游戏制作人、回头是岸、奋斗三款游戏全额免单的惊喜奖励。而这一条微博发出来没多久，玩家们就已经开始踊跃参与了。虽然奋斗这款游戏在网上还存在极大的争论，但毕竟有很多的铁杆粉丝，他们本来就在努力思考这游戏的内涵，现在看到这么丰厚的奖励，参与热情啊更是被充分调动了起来，甚至已经有玩家的评论被官方选中了。我印象很深刻的一点在于，游戏中的穷人和富人其实已经成为两个高度割裂的群体了，两种人群相互之间是无法理解的。就像富人版主角觉得，怎么会没时间陪孩子呢？再忙还能比总裁更忙吗？可穷人版的故事告诉我们，很多穷人确实是比总裁忙，因为总裁可以安排自己的时间，但是穷人不能，每天都要工作十几个小时，稍有松懈就要沦入深渊。而富人主角的悲剧，也正是因为他从没有真正理解穷人到底在过着一种怎样的生活。这一条长评啊，被官方微博选中转发，并且获得了三款游戏全额免单的惊喜礼包。桥梁人晕了，差点气得爆粗口。这活动什么意思？跟我抢饭碗是吗？你们这种搞法浪费素材呀，暴殄天物啊。很多的内涵用一定的手法表达出来，才更容易获得共鸣。桥梁在制作视频的时候，就非常精于此道，首先设置悬念，埋下伏笔，抽丝剥茧，娓娓道来，最终才揭晓真相。然而官方现在这个活动，就像是把一部精彩的长篇小说的故事梗概给完全抽出来，摊开在读者面前，很多东西得经过足够长的铺垫才好看，直接干巴巴的扔个故事梗概，那还有什么意思？但官方现在的做法，就是在鼓励所有玩家从游戏中搜寻这些点，然后干巴巴的扔出来。玩家们已经看过了这些内容，如果桥梁再用这些素材去做视频，那感觉就完全不一样了。玩家们都已经被剧透了，你一开口，很多人就已经知道你要讲什么东西了，这还怎么玩？更过分的一点在于啊，官方微博直接就说了，奋斗是一面镜子，本身并无明确的主题。这一句话岂不是官方定性了奋斗没有主题了吗？那么桥梁如果找到了某个合适的主题再做到视频中，岂不是和官方定义冲突了，证实了自己是在过度解读？来自于裴总的多重打击让桥梁陷入了迷茫状态，解读奋斗的很多条路全都被裴总发动群众给堵死了。与此同时，正在思考的何安也看到了腾达官方的这条微博。奇怪，这条微博是什么意思啊？官方直接说没有明确的主题，而只是一面镜子。哼，怎么可能？这种说辞骗一骗一般玩家或者一般的 UP 主也就算了，可骗不过我这种专业人士。这条微博应该给很多要解读奋斗的 UP 主造成了极大的困扰吧？这也难怪，因为对这款游戏的解读已经完全超出了他们的知识范畴，需要很专业的游戏设计知识才能解释得清楚。而这条微博更像是在做出某种限制，进行某种区分。第916集何安的解读二。所有对奋斗的解读都可以分成两个部分，一是对奋斗中反映的现实问题进行解读，二是对奋斗制作者的真正含义进行解读。而这条微博是让所有玩家都参与到第一部分的解读中，只有像我这样的专业人士才能看到第二部分。何安呢？根本不会按照字面意思去理解这条微博，原因很简单，他认可一条朴素的真理，任何创作者都会在作品中夹带私货，一部文艺作品，不管是游戏还是电影，
它可以成为一面镜子，但永远都会有制作者本身的思想投射其中。换句话说，任何的素材在经过某种艺术形式的加工创作之后，都会带有创作者的个人色彩，只不过是多一点少一点的问题。人是主观动物，任何人都不可能绝对客观，不夹带私货是不可能的，因为那就意味着这个创作者没有自己的思想，他的作品也就没有灵魂。奋斗显然不是一部没有灵魂的作品，这条微博表面上强调的跟奋斗这款游戏的实际内容显然是互相矛盾的。事出反常必有妖，既然跟常识不符，那就意味着另有隐情，而这个隐情啊，一般的游戏爱好者和 UP 主是分析不出来的，只有何安这种在游戏领域深耕多年，对游戏创作理论达到巅峰的游戏制作人才能分析出来。俗话说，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在何安看来，之前大家对裴总游戏的解读都只是停留在看热闹的层次，因为之前呢，裴总设置的所有谜题其实都在游戏本身，但这次裴总设置的谜题在游戏的深层结构上，在游戏与现实的融合中，甚至在游戏的基础理论上。如果普通的游戏爱好者不懂游戏制作的基础理论，又如何去分析呢？所以才会觉得无所适从。在之前呢，何安觉得这游戏给自己一种特殊的感觉，明明四条基础理论全都不符合，却依旧没有让自己觉得它是一款失败的游戏，为什么呢？而在仔细研究这款游戏的内容之后，跟四条基础理论细细比对，何安突然意识到了一个问题，裴总竟然真的在违反了全部四条基础理论的前提下，向死而生，用一种大智慧完成了反转。看似违背了全部的四条基础理论，但实际上却又在更高的层次达到了这四条基础理论的要求。这就是从看山是山直接跨过了看山不是山，到了看山还是山的阶段。何安分析之后觉得，这些内容真的太适合拿来给马总讲课了，因为那四条基础理论是一般游戏制作者的经验总结，但裴总就是那个打破刻板经验的人，而且还是一下就打破了四条。而这样精彩的内容，何安觉得如果只是用来给马总讲课实在太浪费了，他值得成为所有游戏制作者的教材，让国内所有的游戏制作者共同进步。想来呀，裴总制作这款游戏应该也有这层深意，所以何安决定了把这一次的课程内容详细的讲出来，放到网上给所有的游戏制作人上一课。当然这样的话对马总来说可能不太好，毕竟马总是花了学费的，不过也没关系，大不了给马总退款嘛，退一节课的钱，同时又让马总学到了知识，这无所谓。何安讲课本来也不是单纯为了那点学费，想到这里，何安开始准备对奋斗的分析文章，或者更准确一点的说，是裴总通过奋斗这款游戏所表达出的一种颠覆性的游戏设计理论。而这套游戏设计理论可以说是对何安之前讲过的所有游戏设计理论的一种螺旋式超越，它看似在更高层次推翻了之前的所有基础理论，却又与这些基础理论暗合。文章的标题是奋斗对全部传统游戏设计理论的颠覆和超越。在文章的开头啊，何安没有做自我介绍，因为他有自己的微博，有大量的玩家和粉丝，在国内游戏圈呢，几乎就没有不认识他的制作人，所以啊，他不需要去自我介绍，只需要把自己的内容原原本本的写出来，自然就会有无数人去传播。最近在玩奋斗，偶有所得，与大家分享。奋斗完全颠覆了传统的游戏设计理论，又将理论推向了一个全新的高度。严格来说，它并不完全是一款做给玩家们的游戏，它更像是一本教材，一本专供所有游戏制作者学习的教材。持有懂游戏设计基础理论的游戏制作人
才能看懂这本教材，所以对于普通玩家来说，看不透看不懂其实是正常的。因为普通玩家缺乏足够的理论储备，接下来我就以游戏制作者的角度分析一下这款游戏到底为什么可以被看成是专供所有游戏制作者学习的教材。首先，我们从官方的这条微博说起。官方说，奋斗是一面镜子，并没有明确的思想。很多人就认为，奋斗真的不蕴含任何个人思想，任何分析他内在思想的行为都是过度解读。这显然是错的，因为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文艺作品都是人创造出来的，和人在创造文艺的作品的时候，总会或多或少地把自己的思想投射进去，否则这部作品就不可能成型。就像你要写一部小说，你在写主角做出某个选择，你的依据是什么？朴素的情感本能、读者的诉求，还是整体利益？毫无疑问，你不可能毫无目的地去创作一部作品。当你写下某个情节的时候，其实总会下意识地把自己的思想投射上去。所以官方说奋斗是一面镜子，意思是说它会折射人生百态，每个人都能从中看到不同的内容。官方并不想去强迫你接受某种特定的价值观，但是既然是一部文艺作品，那么奋斗就必然蕴藏着创作者潜意识里的内容，唯一的问题在于它是什么。而这才是奋斗这款游戏对于传统游戏设计理论做出颠覆的关键所在。这款游戏至少颠覆了四个方面的游戏设计基础理论。第917集，何安的解读三。他的宣传方式跟游戏内容发生了错位，他选择了一个生僻、冷门、吃力不讨好的游戏类型。他的游戏内容超出了大多数玩家的承受能力，让人本能地感觉到不舒服。他的存在也并未满足大多数玩家的需求，未能起到娱乐放松的目的。这些内容涉及到一些基本理论，欢迎各位制作人详解，在此我就不赘述了。一般游戏如果违背了这四条基本原则，那么它就是一款不折不扣的垃圾，不会有任何人喜欢。可是包括我在内的很多人都不会认为奋斗是一款失败的游戏。考虑到这都是很基础的理论，作为成功游戏制作人的裴总不可能不知道，所以我有理由认为裴总是故意这么做的。他就是用这种炫技的方式把所有基础理论全都颠覆一遍，然后在更高的层次上实现所有理论的融合与统一。这也是为什么我说奋斗可以看成是给所有游戏制作人的一本教科书，因为所有的游戏制作人都可以从中学到东西。那么裴总如何在更高层次上实现所有理论的融合与统一呢？这种技巧其实在回头诗案中就已经用过，叫做打破次元壁。只不过回头诗案时这种手法非常明显，感知能力较强的玩家在经过深思熟虑就能体会到，而这次这种技巧完全融入到游戏中，融入到了游戏设计的底层理念中，所以只有懂得游戏基础设计理论的人才能理解这种打破次元壁的手法是层层递进的。首先，游戏的宣传手法就是在打破次元壁。大家还记不记得在宣传奋斗这款游戏的时候明显是一种误导？其实裴总在通过这次宣传案例暗示一个道理，有时候骗人并不一定需要说假话，只说一部分的真话也能骗人，甚至效果更好。裴总在宣传奋斗时就说了一部分真话，表面上看起来每一条都是真的，但结合在一起就完全变了味道。而在游戏中，富人版的主角强调奋斗，实际上也是只说了一部分的真话，即使是他自己也没有清楚地意识到这一点。他的成功确实是跟自己的奋斗有关，但如果他没有父亲的教育、丰富的资源，还能获得这样的成功吗？显然不能。所以玩家觉得裴总是骗子，游戏中杀死富人的那些穷人也认为富人是骗子。理解了这一点，就不难明白为什么那个穷人会在最后说一句骗子。表面上看起来富人讲奋斗，所以说的句句属实，都是他自己的亲身经历，但正是因为这些部分的真相，所以对人的误导才更加可怕，所以那个杀他的穷人才会如此的愤怒。其次，游戏的表达方式也是突破了次元壁的。游戏完全取材于米国的社会现实，富人和穷人的生活细节完全按照现实中的来展现。玩游戏的过程中自然而然的会与现实产生极为密切的联系，我们会认为富人和穷人的主角就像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存在于现实中，这样的故事发生完全是合情合理。
而游戏中加入的大量细节，让每个人都能从游戏中看到现实的影子，看到曾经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情，从而让游戏的内容和现实的内容高度的结合起来，在1000个读者心中塑造出了1000个哈姆雷特。最后，游戏制作者真正想要表达的内容同样隐藏在游戏中，如果你能够发现的话，就会知道这也是打破了次元壁的。有多少人注意到了那个贯穿始终的奢侈品 logo， 却有多少人注意到了穷人改变命运的机会其实在现实中是存在的，而在游戏中却被游戏本身的机制给完全剥夺了。那么什么是游戏制作者真正想表达的内容呢？这其实很好区分游戏中所映出的现实问题，也就是官方正在微博中征集的内容。这是奋斗这款游戏镜子的作用，用复现现实元素的方式，让每个人都能通过这款游戏看到现实。但如果完全映照现实，显然纪录片或者纪实题材的电影会是一种更好的载体，能更客观地将所有内容展现在大家面前。而奋斗是一款游戏，之所以要采用游戏这种载体，就是因为制作者可以把自己的想法表达到内容和游戏机制结合起来，所以那些跟游戏机制结合起来的部分才是制作者透过这面镜子真正暗示的内容。接下来是一系列的问题和解答，这些问题都是制作者留在游戏中的不合理之处，也正是因为不合理，所以他们才是谜题，大家可以好好思考一下他们背后蕴藏的含义。一，游戏为什么要分成穷人版和富人版，分别定价，并且规定一起购买无法享受折扣？一方面是因为定价本身就是一种行为艺术，比如强调人生没有第二次机会，我们可以选择游戏，但其实并不能选择自己的人生。另一方面则是因为鼓励穷人去购买富人版，鼓励富人去购买穷人版，让彼此不是拘泥于自己的世界里，而是能够真正带入对方的生存环境。在游戏中，富人和穷人的生存环境有着巨大的差异，以至于他们彼此已经完全无法互相理解。富人主角问穷人为什么不能抽出时间来陪伴自己的孩子，能比一大家大公司的总裁更忙吗？这是因为富人主角从未真正把自己带入穷人的处境，所以无法理解低层的穷人为什么没能力支配自己的时间。穷人主角认为只要奋斗就能获得更好的生活，要向优秀的人学习，改变穷人思维就能改变自己的人生。这是因为穷人只看到了富人鼓吹的努力，却往往忽略了富人背后海量的资源为他提供的加持。很多富人鼓吹自己努力之外的财富为零，鼓吹自己白手起家，而穷人还信了。为什么？就是因为穷人没法知道富人的人脉、思维方式、教育背景等等，给富人带来了多大的好处。包括那个杀人者认为富人是骗子，也是因为他原本相信富人，后来发现富人只说了一部分的真相。第918集，何安的解读四。所以这个定价策略本身就是在鼓励穷人和富人互相在游戏中体验对方的人生，走出自己的认知盲区，用更加全面的视角去看待这一问题。这种做法就是在打破次元壁，用现实中的决策去决定你在游戏中的体验，而这种做法只有游戏这种艺术载体可以达成。二，游戏的英文名为什么要用 struggle， 这恰恰是语言的绝妙之处。如果单纯表达奋斗的含义，那么 fight 或者 strive 显然更好一些，这两个词更加积极正面，也更加符合奋斗的原意。但是 struggle 这个词不仅仅有奋斗的意思，也有争斗挣扎的意思。再结合全英文的故事背景，很容易发现这其实是一种双关，富人是奋斗，而穷人是挣扎。理解了这一层含义之后，再回头看奋斗这个中文译名，就会平添一层讽刺意味。你会知道虽然都是奋斗，但富人的奋斗和穷人的奋斗根本不是一个东西。富人的奋斗是在飘渺的云端，想奋斗了就往上飞一飞，不想奋斗了就躺下打滚，但不管怎么折腾还是在云端。而穷人的奋斗是在不断下沉的泥潭，努力奋斗也只是让自己不要下降的更多，一旦停下就会立刻被泥潭所吞噬。三，游戏中的角色为什么要如此脸谱化？在游戏中的时候，大家都会发现富人都是英俊帅气光鲜亮丽的，而不同的穷人都符合我们对这种人的刻板印象，甚至游戏的画风对每一个角色的外观、神态和表情都进行了夸张，让他们不再像一个活生生的人，而是变成了一张张脸谱。这显然不符合游戏的题材，因为现实主义题材想要突破现实感，就要尽可能做到真实
而脸谱化的角色，夸张的美术表现都会削弱这种真实感。一方面它削弱了玩家的不适感，另一方面它也让玩家不要太沉溺于角色本身的视角，能够以更高的维度，更超脱的心态去看待这些问题。脸谱化是每个角色形象的高度凝练，同时这也象征着奋斗这个故事是许多故事的高度凝练。游戏中用一个个脸谱来代表某一人类，而游戏也用一个穷人一个富人的人生来折射所有的穷人所有的富人的人生，而这跟宣传方式一样，显然也是一种富有象征意义的隐含表达。四，游戏为什么只有唯一的结局而且无法更改？富人不管如何选择都会被杀，而穷人不管如何选择都会陷入贫穷的循环。刚开始我觉得这是一种宿命论的思想，它在暗示人再怎么努力也无法改变自己的命运，但我很快就意识到这显然是错误的。原因很简单，因为这个游戏制作者裴总，他不可能是一个相信宿命论的人。虽然我与裴总素未谋面，但是要稍微了解内情的人都很清楚，裴总跟游戏中的富人主角不同，他是真正白手起家的，从孤独的沙漠公路开始，到一款成功的游戏，再到一个个产业，我们在近两年中目睹了腾达的崛起，而不管我们如何努力，都无法找到任何资本介入的迹象。所有迹象都表明，裴总是出于一个普通的工薪阶层，完全是一步一个脚印的白手起家。裴总本身就完全凭借自己改变人生的人，怎么可能会宣扬一种宿命论的思想呢？这就像是勤奋学习门门都考100分的学霸，却天天跟你说学习无用论，你信吗？如果稍微动动脑子就会知道这种看法是完全不成立的。那么为什么游戏只有唯一的结局而且无法更改？就像我之前说的，游戏中是在用一个穷人一个富人的人生去折射所有的穷人所有的富人的人生，每一个人生都不尽相同，穷人和穷人，富人和富人，彼此之间的差异也是巨大的。所以一旦放开多结局的口子，就会冲淡游戏所要表达的思想。游戏强行规定了穷人和富人的唯一结局，有两个方面的考量。第一，就像大部分故事和电影一样，单一结局可以保证整个故事的完整性，让创作者的思想能够完全表达出来。如果不限定结局，就无法让游戏的开头和结尾互相呼应，善良的富人以悲剧收场，善良的穷人也以悲剧收场，故事会更加具有张力。而如果用了大团圆的结局，整个故事的张力就会被冲淡，创作者想要表达的思想就会跑偏。第二，这是一种更高级的宿命论，它不是在强调人无法改变自己的命运，而是在强调这种社会环境下某个个体的选择无法改变整个阶层。富人有可能横死，也有可能安享晚年，甚至绝大多数富人都会安享晚年，但是阶层之间的仇恨已经建立，穷人对富人的仇恨已经无可逆转，那么杀死富人就会变成一个必然事件，只不过是谁杀死富人杀死哪个富人的区别。穷人有可能逆袭成为富豪，也有可能破产沦为乞丐，但穷人和富人之间的关系不变。像游戏中一样，如果穷人永远都在以各种方式被富人剥削，那么穷人永远贫穷就是一个必然事件。即使有个别的例外，但从整个群体上来看会越来越趋近于无解。所以游戏故意锁死了结局，让我们一遍一遍地在游戏中打通各种支线，做出不同选择，寻找两个版本的隐藏剧情，最后却什么都没有改变。我们为什么改变不了结局？因为游戏机制在制约着我们。而引申一下，就是游戏中的穷人无法通过奋斗改变自己的人生，是因为整个社会的游戏机制在制约着他。在这里游戏的次元壁再度被打破，在某种特定的游戏规则里，不管你如何努力都不会成为真正的赢家。五，游戏中只有一个服饰品牌反复的出现，代表着什么？很多人应该看到了拉克水这个品牌，也就是那个 LL 的金色标志，这是游戏中唯一出现的品牌，是富人主角父亲掌管，富人主角继承的奢侈品牌，也曾出现在众多人物的身上。第919集，何安的解读五。从游戏的角度来说，玩家的记忆力是非常有限的，如果做了两个品牌很可能混淆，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只做一个品牌，代表奢侈品，而没有标签的就是普通产品，这是游戏设计的基本理念，奥卡姆剃刀定律。
用最简洁的方式表达某个内容，但这种表达又非常神奇地融入到了游戏的方方面面，它绝不仅仅是一个摆设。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富人版和穷人版的一个最大不同？富人版不管你如何选择，只会从一种成功变成另一种成功，而穷人版你只要稍一选错，就会立刻滑落下去，提前迎来贫穷循环的结局。这其中的区别在于什么？游戏中其实已经给了暗示，在于数字。对于穷人来说，一生就是一长串的数字，因为必须精打细算才能维持生活的链条不断运转，一旦某个数字出了错误，就会引发连锁反应，让整个链条瞬间崩塌，把之前的所有努力都瞬间清零。反观富人，不管怎么选择，不管花了多少钱，都会立刻有更多的资金补上，所以游戏机制一直在控制着游戏金钱的数字，不断地把奋斗的穷人拨回正轨，努力地让金钱数字清零，最终迎来唯一的结局。为什么随着穷人收入的增长，他的开销也在不断增大？有人觉得是因为很多的穷人缺乏理财意识，被消费主义洗脑，但我们要注意到，游戏中的很多支出我们根本就没有选择权。比如穷人为什么要花一个月的工资去买一套 luxury 西装，买一条皮带和一个公文包？他真的需要这些东西吗？便宜的东西就不能用吗？是的，他真的需要，因为在游戏的那个环境中，如果他穿着一身廉价的衣服，就会被同事和周围的人所排斥，所孤立，他就永远无法融入那个圈子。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要维持体面，因为体面并不仅仅是一个面子问题，也是一个实实在在的现实利益问题。没错，这就是我们所熟知的消费主义，而 Luxury 这个品牌就是消费主义的凝聚，是一个具象的符号。在游戏中，不管是穷人还是富人，都穿这个品牌，唯一完全没有穿的是那些流浪汉，无家可归者。穷人主角一旦找到了更好的工作，就必须换上一身 luxury， 住更好的房子，开更好的车。因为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你周围的人就会用恶意或者善意的方式不断地提醒你，恶意的人会跟你避而远之，会排斥你，不让你进入某个圈子，善意的人会提醒你，会告诉你为什么你需要这些东西。所以不管是穷人主角还是玩家，都别无选择。这又是一个打破次元壁的设计。你很愤怒，因为你明明做了选择，却还是攒不下来钱。是的，游戏中的穷人主角和你是一样的心情。而更加讽刺的是，富人主角却从来都不穿 luxury， 是因为他更自律吗？不是，因为他就是 luxury 总裁的儿子，他有一家私人的马场，他穿不穿 luxury 又如何呢？没人怀疑他穿不穿得起，他穿是很正常的事情，是支持自家品牌，他不穿是拥有简朴的美德。对于穷人来说，条条框框，对富人根本就不存在，因为不论富人如何选择，在特定的光环加持下都会变成一种美德。甚至往更深一层想一想，富人不穿 luxury， 却在用这个品牌的高利润在无限地收割所有的穷人，富人拼命鼓吹自己的消费主义，奢侈品的品质感，让你觉得好像自己用上了 luxury 就能拥有跟富人一样的人生，甚至让整个群体都形成了一种共识，会自发地排斥穿不起 luxury 的穷人。这本身就是为穷人编制了一个牢笼，确定了一个穷人无法打破的游戏规则，怎么选都是富人会赢。这就像是在玩掷骰子，穷人在拼运气，而富人不管怎么掷，每一面都是六个点。六，游戏中真的有两个阶层吗？显然不是。相信很多人都在费尽心机地寻找富人主角和穷人主角的联系，甚至会觉得富人主角是被穷人主角或者穷人的儿子杀死的。但游戏在拼命地否认这一点，你找不到任何穷人与富人之间的联系。为什么？因为这并不是一个完整的闭环，游戏中实际上还有第三个阶层，是无家可归者。你会发现它是连同整个闭环的纽带，实际上贯穿游戏始终，无处不在。富人版的开头和结局，劫持主角母亲和杀死主角的都是无家可归者。穷人版的开头和结局，主角父亲努力地让主角没有变成一个无家可归者，所以主角感激他的父亲，而主角奋斗终生，欺骗自己的儿子也继续奋斗，也都是为了让自己和孩子不要成为无家可归者。就像我之前的比喻，在这个游戏中，不只有在云端的富人和在泥潭中苦苦挣扎的穷人，还有在泥潭底部被彻底吞没的无家可归者。穷人在一开始就告诉我们，这些泥潭底层的人是污水池中学的辍学者，是监狱中的囚犯，是地铁上的乞丐和精神病人，是拿了救济就会社会性死亡，手脚健康也只能一辈子沦落街头的流浪汉。穷人一旦放弃，
就会变成无家可归者，所以才要在泥潭中努力挣扎。挣扎不一定能往上爬，但是不挣扎一定会沉沦下去。放弃的越快，沉沦的越快。所以为什么穷人主角要对孩子说出那番话？难道他不知道自己父亲的谎言骗了自己一辈子吗？也许他存在侥幸心理，觉得自己的孩子会不同，也许他只是不得已不撒这个谎。如果他告诉孩子奋斗也没有用，那么他的孩子就会沉沦下去，成为那些无家可归者的一员。而主角很清楚，那将会是多么悲惨的人生。第920集，何安的解读6。所以穷人主角毫无选择，只能告诉自己的孩子要奋斗。如果从结果上来看，这种奋斗是毫无意义的，因为它不能让你去到云端。但如果看看泥潭的底部，你就知道这种底部是有意义的，它至少让你没有沉沦。至于妇人呢，妇人主角出生时就差点丧命，她始终不相信父亲说的话。她认识了穷人朋友，她努力地写书，想要帮助那些穷人改变自己的命运，但她没有意识到，其实她母亲的不是穷人，而是无家可归者。杀死她的也不是穷人，而是无家可归者。她可以在大学中和穷人做朋友，但却不可能去多看一眼地铁里的乞丐，所以他认为富人能和穷人做朋友，这没错，但却没有意识到，真正无法理解变成两个物种的是富人和无家可归者，而穷人只是冒出泥潭的他能看到的那一部分，还有更多的人在泥潭底下慢慢的腐烂，在云端的他是看不到的。最讽刺的一点在于，让穷人变成无家可归者的恰好是富人定下的游戏规则，所以那个无家可归者说富人主角是骗子，因为在无家可归者看来，这个人一边鼓吹奋斗，一边夺走了自己的一切，而这一点富人主角永远也不会明白。七，游戏中富人和穷人的关系只有一种，那么裴松所要表达的穷人和富人的关系一共有几种呢？这是最后的一个问题。也综合以上所有的细节之后，游戏制作者想要表达的最后的内容，其实对于这方面的内容裴总早就有过表述。大家还记不记得《美好明天》的这部电影？那是比奋斗更加悲惨的场景，可想而知，奋斗里的社会再发展几十年就会变成美好明天。在《美好明天》里最后一个彩蛋，有人往主角的房间里扔了一把枪，这个寓意很明显，就是当社会矛盾达到美好明天的程度时，穷人只有唯一的选择，而奋斗里却并没有类似的选择，因为他们所描述的环境是不同的，要表达的侧重点是不同的。暴力抗争并不能包治百病，并不是任何情况下的最优选。在美好明天的环境里，这或许是一个选项，但在奋斗里并没有这种可能性存在的土壤。我们可以想象，即使这个穷人选择抗争，也无非是成为下一个念叨着骗子被关起来，被数万人数十万人联名谴责批判的杀人凶手，只会让自己的处境变得更糟。那么还有没有第三种情况呢？其实是有的，就是我们所在的现实世界。在游戏中穷人没有上升渠道，但在现实中我们有。在游戏中穷人不能对抗消费主义，但在现实中我们其实可以。在现实中大部分人其实并不会以一个人的穿着服饰和奢侈品去定义他，除了少数被消费主义影响过深的人，所以在游戏中并不存在解法，在现实中是存在的。在游戏中穷人别无选择，只能不断地提高自己的消费水平，最终因为某个意外因素导致某个环节的数字出错，一切崩盘归零。但在现实中我们有选择，我们可以拒绝消费主义，可以不断地存钱完成初始的财富积累，并通过努力奋斗改变自己的命运。有手有脚勤劳致富就能摆脱泥潭。在游戏中没人告诉富人和穷人他们应该怎么做，但是在现实中有人在告诉我们应该怎么做。奋斗这款游戏就是在用打破次元壁的方式告诉我们应该怎么做，它其实是在告诉我们，我们应该在现实世界中努力奋斗，因为我们现在努力奋斗是有意义的。很多人抱怨我们生活在地狱，是因为没有见过真正的地狱，而在见到了奋斗中的世界之后，我们才会意识到其实我们已经生活在天堂，虽然这个天堂并不那么完美，但至少我们还充满着希望。很多玩家对游戏中的情节并不能很好的理解，是因为这些情节不符合我们现实中的生活，所以会有隔阂的感觉。
会觉得里面角色的选择都非常怪异，而这其实恰恰证明了我们觉得习以为常的事情其实是一种莫大的幸福。用奋斗这款游戏让我们意识到现实生活的幸福，并鼓励我们去珍惜现在，努力奋斗，这才是游戏制作者制作这款游戏的深意。对于所有游戏制作者而言，奋斗是一部教科书级别的作品，因为它反复地用各种方式打破次元壁，真正表达出游戏制作第九艺术的最大优势。在其他的艺术形式中，你只是一个旁观者，而在游戏中，你是一个参与者，而很多东西只会站在参与者的角度才能够看得清楚。这种反复打破次元壁的做法代表着制作者对游戏艺术性的掌控能力已经达到登峰造极、炉火纯青的地步，每个细节均有它存在的意义。所以再回到最初的那个问题，奋斗是如何在看似违背四条基础游戏理论的前提下对这四条基础理论进行超越的。选择错位的宣传方式是为了打破次元壁，让宣传方式成为游戏内容的一部分。选择现实主义题材的互动电影游戏看似冷门，实际上是为打破次元壁提供了便利，在游戏和现实之间架起了一座桥梁。游戏其中夹带的私货乍一看会让人感到不适，但越是深挖就越是能获得启发。在游戏中受苦却能够在现实中获得幸福感，它的存在不是挖掘需求，而是创造需求。其实大部分人没有意识到，我们需要明白这些道理才能过好自己的人生。所以在明白这一切之后，我们才会恍然大悟，原来我们需要这款游戏。所以我认为奋斗是目前为止国产单机游戏艺术性的最高峰，甚至对玩家来说它是一种宝贵的精神财富。